今天是2023年3月5日星期日，四年前的今天，周深的新歌《此生唯你》正式发布了。这首歌曲是周深为新版电视剧《倚天屠龙记》演唱的 OST 插曲，发布的当年就获得了2019音乐相逢暨 QQ 音乐最具人气歌曲奖。到了2021年，周深又凭借该歌曲获得了第一届中国歌曲 TOP 排行榜最受欢迎影视歌曲。虽然新版电视剧收视率不尽如人意，但是该歌曲却是非常成功，当年一举拿下了多个音乐榜的周冠军，值得推荐给大家。另外，在这首歌曲的前一年，也就是2018年的今天，周深还发布了歌曲《为了你更好》。这首歌曲是周深为中国人寿保险演唱的一首广告曲，而且只发布了 MV 版，至今没有音频或者录音室版。当时周深还在中国新歌声之夜演唱会上演唱了这首歌曲。这首《为了你更好》对于一些小伙伴来说可能有点冷门，大家也可以找一下资源感受一下。接下来是一则路透，小编在上一个视频中谈到了周深微博 IP 位置是北京的事情，极有可能是参加录制了2023古建芬音乐会。古建芬是中国传奇作曲家，他创作的歌曲在中国内地有着深远的意义，例如歌曲《思念》《烛光里的妈妈》《今天是你的生日》《歌声与微笑》《滚滚长江东逝水》《采蘑菇的小姑娘》等等，都是脍炙人口的歌曲，可以说是影响了好几代人。古建芬还创办过一个声乐培训中心，培训歌手50多人，其中包括刘欢、毛阿敏、谢晓东、那英、孙楠等等，被誉为是中国的音乐教母。周深曾经在2021年的国庆期间发行过新版古建芬歌曲《今天是你的生日中国》。根据网络上的路透，本次的古建芬音乐会，周深将会演唱歌曲《卧龙吟》和《歌声与微笑》，最后还有一首《大合唱》《年轻的朋友来相会》。播出的时间是在3月8日，也就是下周三的晚上8点，播出的平台是北京卫视，当然腾讯视频、微博等在线平台也有可能会播出，大家可以继续关注一下。最重要的是要以最后的官宣为准，期待一下吧。至于之前小编预告的大湾区音乐会，小编已经说过了，大家要习惯央视的改档。不过对于周深加盟古建芬音乐会，你的感受如何呢？欢迎留言评论，同时欢迎订阅我们，每日都有新更新。